力量动物萨满旅程，请舒服的坐着或是躺着，闭上眼睛，放松身体，做几次的深呼吸。完全的放松，随着每一次的呼吸，让你自己觉得越来越放松，越来越轻松。请发出你的意图，在这个旅程中，和自己的力量动物相遇。现在，请让你的光体离开你的身体，往下，往下，往下，通过潮湿的泥土，通过碎石，通过盘根错节的树根，往下，再往下，再往下，经过岩层，往下，往下，往下，直到你到达一条地底的河流，你进入河流，躺下，让晶莹剔透的河水流过你，带走你的担心、负担、痛苦、压力，你觉得非常的舒服，非常的放松。接着，顺着这条河流往下流，往下流，你漂浮着往下，河流的两边有各式各样的植物、动物，这些地貌也许是你曾经看过的，也许你从未见过。你觉得非常的新奇，非常的惊讶。
在这条河流的尽头，你上了岸。这里是你的内在花园，你的下部世界。你用眼睛观察，在这个地方有什么样的风景？是森林吗？是峡谷吗？还是在海边？在河边？有温泉吗？有瀑布吗？你听听看，有什么样的声音？闻闻看，这里的味道。你可以摸一摸这边土地的给你的感受，是潮湿的、温暖的，还是干的、是硬的？再次的发出你的意图，你要跟你的力量动物相遇。你感觉有一些动物靠近你，感觉有一些动物的眼睛停留在你的身上，越来越近，越来越近。你听到你的背后有呼吸声，现在转身，在你的想象中睁开你的眼睛，看着你的力量动物的眼睛，伸出你的手，碰触它，也许是它的嘴，它的毛发，它的鹿角，或者是它的鳞皮，看入它的眼睛，问他：你是我的力量动物吗？你是我的力量动物吗？你将带给我什么样的礼物？你将贡献给我什么？你的力量为何？你跟踪我多久了？我如何照顾你、喂养你？
我们可以做一些什么事吗？它会以各式各样的方式回应你，有时候只是一种感觉。这样的对话，你可以决定进行多久。你要给我的教导是什么？你的力量是什么？我们如何一起合作？现在是该回来的时候了。邀请你的力量动物跟着你一起回来，带着它离开下部世界，进入河水，往上漂流，往上漂流，往上漂流。再次，河水洗净所有不属于你的能量，让它留在下部世界。当你离开了河流，带着你的力量动物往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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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继续往上，继续往上，继续往上，继续往上。回到你原来所在的地方，回
回到你原来所在的地方，回到你的身体，100%回到你的身体，100%回到你的身体。接着，伸展你的双手，去感受你力量动物的能量，将它带向你，放入你被指引的脉轮，或者是你的身体的任何的地方，感受它的力量扩展到你的身体的所有的细胞，并开始动动你的肩膀，动动你的手，摇摇你的头，摇摇你的身体，就像你的力量动物的行为一样，感受它如何融入你的身体，完全的融入你的身体。最后，你可以摩擦你的双手，用你的双手轻轻地摩擦你的脸颊，拍拍你的身体。等你准备好了之后，就可以张开眼睛，回到这里。